这个公园搞整修，天天都在砍树，每天我都过来蹲守。今天在这里捡到小鸟了，一窝黄藤鸟，它的窝建在竹子上，然后竹子被砍了，里面只剩下2只小鸟了，看起来状态好像一般般哦。这个应该出生大概5、6天这个样子。刚看到的时候，我以为它们已经死了，一动不动，然后身上冰冰凉的。这种鸟一般一窝有4、5只，我估计其他的都是掉到地上去了。我们还是在这附近找一下吧，希望其他的几只能找到。主要是这家伙实在是太小了，掉到树叶下面你根本都看不到。找了半天没找到，然后先把这2只鸟放到车里面，给它们保暖一下。我再过来找一下有没有其他的。这一片都是今天早上砍掉的，看这个修剪的强度有多大。前面就是还没修剪的。这个季节在灌木上筑巢的小鸟都要遭殃。这里又发现了一个窝，这应该是土发霉或者杯内鸟的，找一下有没有小鸟掉地上。这种小鸟一旦掉地上去了就不好找了，因为灌木上的鸟都比较小。这竹子砍的还挺多的，其实灌木上的鸟最喜欢在竹林里面筑巢了。我们要仔细找一下，这都是今天早上砍掉的。这一种我们就不要去翻了啊，我都有点不好意思，别人都已经捆好了，马上可能都要拉走。如果里面有小鸟也没有办法，我还是看了一下，基本上没看到。修剪树木的叔叔阿姨们应该要回去吃中午饭了，然后我也在这里找了1、2个小时了，没发现其他的。这2个家伙我放到后备箱里面在，因为我是黑车，比较吸热，车里的温度比外面高一些。现在马上回去。如果是晴天的话，动物就不能放在后备箱里面，特别是夏季，一会儿就会热死。走了，回去。把它们带回来之后，放到保温箱保温了20分钟，它们的状态立马就好转了，马上就开始要吃的。如果说这个我们明天去，肯定都已经死了。我感觉今天去的还是有点晚，如果说今天我们一早去的话，可能正好能遇到他们砍这些竹子，他们的另外几个兄弟就能被我们救到。因为这种鸟一窝绝对不止2只，肯定是砍竹子的时候从窝里面掉出来了，但是掉到哪里我们也不知道啊。我觉得我已经尽力了。最近他们修剪公园，我知道之后，只要是没有下雨，他们就会修剪，我早晚都会过去找。今天终于找到了2只，他们今天真的是饿坏了，他们一只大概吃了10几口，特别夸张。这一下终于吃饱了，好好休息。这种鸟长的速度特别快，到了明天就会长很多羽毛。我下午继续过去找。前天早上在公园捡的2只小黄藤鸟，然后前天捡回来之后，下午就开始下大雨，一直下到今天早上。现在终于出太阳了，有没有感觉它们长大了一点，身上的羽毛都多了一些。现在先给它们喂点吃的，我一般是1个小时左右给它们喂一次。好多人给我发私信说让我说一下捡到这些小鸟该怎么喂，吃什么食物。今天就给大家说一下吧。其实品种不一样，食谱是不一样的。这2只小黄藤鸟，我目前给它们吃的主要食物就是面包虫，还有煮熟的鸡蛋黄，配上小鸡饲料。小鸡饲料用水泡一下，配上煮熟的鸡蛋黄，再把这个面包虫放在一起捣碎，搅拌均匀。如果面包虫比较硬的话，就不要喂皮，搅拌成这一种粘稠的状态就可以喂了。天气太热的话，每天可以喂几次干净的水，每次滴一点点就可以了。为了精准投喂，我剪了一根8个的羽毛，然后把饲料挑在羽毛上，因为是粘稠状态，很容易挑起来，就直接喂到它们嘴里面。这样的话就不会把这个饲料全部弄到它们身上，也很干净。
一般情况下1到2个小时喂一次，每一次量喂多少呢？就是一直挑逗它们，到它们不张嘴就差不多了，说明它们已经吃饱了。里面的这一只只吃了2口，外面的这个小家伙吃了5口，所以说里面的这一只我们要密切关注，可以再过半个小时逗一下它，再给它补给一点食物，尽量让它多吃一点。还有我觉得特别重要的一点就是，夏季温度过高，用水泡过的食物很容易变质，所以说吃不完的尽量就不要用了。我刚刚已经全部喂鱼了。幼鸟的肠胃本来就不好，吃到变质的食物的话就很容易出问题，所以说这一点一定要注意。前段时间我们这边一个公园大量的翻新，砍了很多灌木，于是我每天都会去2趟，看一下他们砍的灌木丛里面有没有被遗弃的小鸟。8天之前，我在他们砍伐的竹子上面发现了一窝黄藤鸟，里面有2只小鸟宝宝，于是我就把它们给捡了回来。在这期间，我每天都会去2趟，花上2-3个小时，找一下有没有被他们破坏的鸟窝，看一下里面有没有小鸟。丢在地上的鸟窝特别多，但是里面基本上都是空的，没有发现鸟蛋或者是小鸟，所以说没有实质性的捡到小鸟或者鸟蛋的时候，我并没有把视频发出来。这也导致有个别人觉得好像我出门就能捡到小鸟，天天都在捡鸟，觉得很不可思议，就差直接说这鸟就是你掏的。其实今年我已经强调过，我一共就捡到过3只小鸟，1只小麻雀养大之后野化放生了，前段时间捡到1只受伤很严重的土话梅，然后第3天暴毙了。前2个月别人收割油菜的时候，我每天都会去各大油菜地看别人割的油菜里面有没有被遗弃的小鸟，事实上我一窝都没捡到，所以说视频基本上我都没有发出来，但是不代表我没有去找，我花的精力和时间是很多人想象不到的。我这个人一般不怎么喜欢解释这种事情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做出回应。其实经常看我视频的人都能明白，所以说没必要解释，就这样。这是2只小黄藤鸟被我捡回来的第2天，身上的羽毛已经开始逐步在发育了。这是捡回来第7天的样子。这种小型鸟只要营养足够，它们成长的速度是特别快的。今天已经是第8天了，鸟窝里面它们已经待不住了，然后特别小，笼子也关不住，所以用个盒子把它们装起来了，脑袋已经伸出来了，一直在叫嘞。刚准备给它们喂点食物，这几个二货就过来了，赶紧转移阵地。之前一直养在这个杯子里面，从今天开始它们已经在杯子里面住不习惯了，总是飞出来，也到了学飞的年龄了。来，到手上来。它们的块头特别小，所以说为什么八哥在的时候我要把它们转移阵地呢？你们2个是怎么做到这个叫声节奏一前一后，一点都没有乱哦？让他们站在这个小树枝上，给他们搞点吃的。像这种小树枝，如果其他的鸟一踩就塌了，它们块头太小了，所以说再来几只都是没问题的。我就转身拿了个食物的功夫，就飞走了1只。我已经看到它了。块头这么小的鸟一定要小心照顾，容易饿死。出去之后一个小水坑可能就能把它淹死。像它这个块头，这个年龄阶段，拿在手上最好都不要站着，尽量蹲着，不然的话你站着它掉到地上摔成什么样就不好讲了。这就是为什么这些小型鸟它们在灌木上筑巢一般都会选择1米左右的高度，都是有原因的。它们选择的环境可能因素特别多，我们说的只是其中可能的一种，也不一定对啊，这是我的分析。这个废话有点多啊，先给它们喂饱，吃饱喝足才是王道。刚喂了2口，小八哥就追过来了，然后我又转移了阵地，他又追过来了。为啥不让他们见面？你们看一下这个块头，悬殊也太大了吧！经过我的再三转移，终于把小八哥给甩掉了，而且这2个小家伙也吃饱了。等到它们再大一点，我们就要对它们进行野化，然后放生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。
前段时间公园捡的2只小黄藤鸟，现在已经长这么大了。这真是2只吃货啊！一大早就叫个不停。早上起来，先把它们带出来熟悉一下环境，然后给它们搞一点吃的，不然的话它们一直叫。早上先来点荤菜吃一下。现在它们都会自己啄食物了，所以说我基本上都没有怎么喂过，让它们2个自己抢，锻炼一下。左边的这一只吃东西特别活跃，每一次好像饿了几百年一样，只要是有食物，它抓到的它绝对不会放。这像不像在钓鱼啊？右边的这一只年龄偏小一点，抢食不是很凶，所以我还是经常给它辅助的，不然的话这么小的鸟很容易饿瘦，一饿瘦它就容易暴毙。要是像这个吃货一样，那我还真是不用操心了。来了一个抢食物的，就他们2这块头在丝光面前毫无胜算，基本上一条虫子都吃不到。我喂一条，被丝光抢一条，这到嘴里面的虫子都被抢跑了。毕竟这个块头年龄、力量都悬殊很大。我能做的只有把它给丢掉。趁这个功夫，你们抓紧时间多吃一点哦。这几天我给它们喂虫子，基本上多数时候都是喂活的，提前辅助锻炼它们一个捕猎的能力。10几条虫子吃完之后，终于是安静了。这一会儿出了一点点太阳，然后把我的手当鸟窝了嘞，在晒太阳。有一只刚刚都已经睡着了。它们2个的尾巴一长一短，一个羽毛鲜艳一点，一个颜色淡一点，感觉再有1个月应该就可以把它们给放了吧。这么可爱的小家伙，我还挺舍不得的，但是我还是要把它们给放掉。晒了10多分钟，我感觉它们可能又饿了，再给它们搞点面包虫吃一下，然后下一餐可能要等2个小时了。这一次让它们躺在我手上吃，这样就挺安全的。那一只小丝光有点怕手，肯定不敢抢。哎，你脸皮咋这么厚嘞？又抢走了，赶紧吃，我给你们放哨，吃快点哦。最后半条。好了，不喂了，早上就吃这么多。这玩意儿我把它们带出来，我都要小心翼翼的，生怕其他的鸟把它们当虫子给抓走了。好了，早上就这样。我养的鹦鹉刚把它们放出来，就被鸽子给吓飞了一只，看还在飞嘞，落到地上来了，过来。有1个多月没有放它们出来玩了，也没和它们互动，还好基础摆在那里，一叫就回来了。今天把它们放出来，让它们溜达一圈，这真的是越来越漂亮了。来测试一下它们还听不听话，隔3差5的必须训练一下。这一次相隔的时间有点长哦。放在这里试一下口令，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这一只反应还好，不迟钝。看另外一只的表现喽，过来，过来，都还可以呀，都没忘记我。所以说啊，养这种小家伙真的特别省心，只要你前期把它训练好了，后面基本上都不用管。不过也分性格，我以前最喜欢的是这一只，它尾巴比较长，块头也挺大的，亲人度也比较好。以前玩回旋漂玩的不错，今天试一下，看它还会不会回旋漂。希望你不要给我搞一去不回头的戏码啊！它以前的飞行能力还挺强的。走。哎，这怎么成了走地鸡的呢？即使成了走地鸡，它还是想着我的。下地之后，第一时间就冲向我了。所以说啊，这小子还是有良心的。这是另外一只了，过来。这一只也还可以，但是以前我和它的互动是比较少的，不过它的表现还是相当可以的。以前它经常飞走，但是它每一次都知道自己回来，所以说后来它就放的比较少。它们的颜色太鲜艳了，放出去长时间不回来，很容易被猛禽给干掉。1个多月没有理它们，它们的表现还是相当可以的。其实鸟类的话是很容易反生的，你长时间不和它们互动，慢慢的它们就会怕人，
哪怕是从小守卫的。刚开始我还挺担心这两个家伙的，毕竟有1个多月的时间了。还行，和狗皮膏药有得一比。很多人私下都问我，新手养鸟最容易养的是啥？其实我觉得虎皮鹦鹉相对来说就比较好养，也不是特别吵，块头也小，吃的也少，打理起来也非常轻松。但是因为这家伙颜色太鲜艳了，所以说不适合放养，很容易遭到猛禽的攻击，所以说他们2个我也放的少。不过亲人度还行，有良心呐。